包子咋卖呀？包子10块钱一屉，烧麦猪油的也10块，牛油的12。这一屉多少个呀？15个，烧麦18个。一样来一半行不？行，给我热懵了，找他家了，太热时候了，这一烤太热了。有啥喝的没呀？喝的咱家有羊汤，羊汤咋卖？羊汤5块钱一碗。先给我来一碗。给老弟打包咱吃一碗羊汤。搁这喝吧。对，搁这喝。咸蛋啥自己装哈。啊，汤还能加哈？能。松花香菜都吃呗。都吃。这一人半屉其实就行了，整一屉有点多了都。等会儿啊，咱坐那儿，那个下来吧。看那人多多，这人间烟火呀！后边都是现包的。那这啊？咋还给瓶水呀，姐？给你，这多不好意思。15了，今天收摊早。新球锅的大饼子1块钱2个。大哥，这大锅咋卖呀1元。这么大，这个也1块。这人真多呀！我要能早上起来天天逛一圈，